可以描述一下您在当时三年期间的生活吗？在那边的时候，我就是在那个知青队还是游击队那边嘛，他就排我们在，比如说，少女的就少女，女里，女里，女尊女尊，所以我就跟我们这些金边出去的人在一起，有的会讲，就是说目前是我姑姑吧，因为她懂中文，她也懂简文，我就有什么事常问她嘛。哦，您跟姑姑一起被分配到哪里？那个时候还不是我的姑姑。哦，是，她也是少女，我也是少女，住在一起，嗯，同一个棚，嗯，然后那个时候没有什么可以睡，她给你一个那个吊床，吊床，每人只能给一个吊床，我们就在前线，我们没有什么包袱，就是有一个吊床，还有一条毛巾，还有一套衣服，那个包包这样就走了，嗯，要去哪里就去了。嗯，就是这样一直走三年多，就是在那边没有见到父母。嗯，等到有一次偷回家吧，一偷来他就刚好我进到家门，那个村长刚好来我家，然后我爸就问我，哎，你为什么可以来？没办法的，你有没有跟人家讲吗？我说哦，面，我马上反应，我不敢说我是偷来的。嗯，我说面。杨三伯天刚哎呀妈哦，嗯，然后那个村长在那边呢，我就这样说吗？我不能说我偷来，我偷来可能要拿我去处罚了。嗯，我就说我有，但是他是说，那你有没有那个纸条？我说哦，什么阿面的比不爱能杨真吗？不然杨伯伯天刚杨他，等门到不他伯天刚哎妈到巴奈。嗯。还那么那么远，又没有电话，他哪里可以去问呢、啊？我就这样随便说了。嗯。等到他走的时候，我就慢慢跟我爸爸说：“我说，我叫我爸爸，没有叫爸爸的，从来我说，这个我没意做，我讨赖呀。”嗯。他就说：“你快点回去。”我说：“我已经到了，你叫我走去哪里？”然后只是睡一个晚上，我爸我妈都睡不着，就是说趁夜又马上把我赶回去。嗯，我就也没办法了，到只要见一面就好了，我就回去了。不是，您父母亲在哪里？但是分开啊，他就在一个村落，我就在那个游击队、知青队很远啊，走很远啊、嗯。要走几天？走一天，走一天才到家里。才到家里，从早上出发到晚上才到家。嗯，